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我要给大家分享一下我的六月爱用品。七月我会非常的忙，所以说我就赶紧趁六月底的时候把这个拍给你们。东西呢有点多，有点杂，我们先说彩妆的部分。然后第一个我想讲呢，就是这个一个妆前乳，这个是一个台湾的品牌，它是妆前保湿修护乳和妆前保湿化妆水，它的质地就是非常的轻薄，很适合夏天的一个妆前。我知道这个是因为一个香港的 YouTuber， 我不知道你们知不知道，一个胖的女孩和一个瘦的女孩一起做的一个 channel， 他们推荐这一款的时候呢，我就想说买来试试看，因为我很早就知道这个台湾的这个牌子，然后当时我网购的时候顺便就下单了，好像是有折扣吧，第二件五折还是什么的。上脸以后非常好吸收，而且不会给你的脸有任何的负担，油皮用也是非常非常合适的。我已经快要用完了，然后我觉得冬天其实不是很适合用这个妆前，夏天的时候一定要买来试试看。然后第二个我想说 Makeup Forever 的这个散粉，上个月基本上都是在外地嘛，然后出门基本上都是用的这个，它真的会让你的妆不会脱。比如说你的眼下的遮瑕呀，或者夏天出汗什么的，你只要铺了一层这个粉，基本上是不会脱妆的，而且它是没有任何颜色的透明蜜粉，也不会影响你底妆的颜色。对于我的干皮来讲，我觉得我用起来我也不会觉得干，然后上脸也非常的轻薄，所以说我都已经用铁皮了。然后第三个东西呢是一个口红，其实我喜欢一个颜色的时候，我就会使劲使用这个颜色，然后最近迷上了土色，到现在还没有过呢，就还是在迷土色。然后这是我特别特别特别喜欢的一个口红，基本上持续用了两个月了，上个月我忘记讲了。这个是 MAC 的 Taupe， 它虽然是哑光的质地，但是它非常的滋润，一点儿也不干，然后它就是一个偏土色偏棕色又一点带红色，就现在嘴上这个颜色的，非常的百搭，非常的气质。如果至少现在为止，如果只让我拥有一支口红的话，我会选它，因为我真的什么什么场合什么什么妆容我都可以配这个口红，没得讲。如果你入了土色的坑，那你必须要有这一支口红。我想讲一个就睫毛膏，因为我有特别特别多的睫毛膏，我以后也许会出一个睫毛膏的专题，但是我还没想好怎么做，这样因为很无聊嘛。这个月特别喜欢用阿玛尼的这款，它以前叫 Eyes to Kill， 现在好像换了个名字，但是是一个产品，因为柜台的人跟我说其实是一样的。哦，我从一开始用这个，我好像已经用了两三管了吧，我都是用的那个中样，因为柜台都会送我，比如我买个粉底啊，买个什么，他们就会送我一个小礼包什么的。我觉得睫毛膏用中样特别特别合适，因为大的真的用不完，然后差不多用个几个月不就可以扔了吗？但是我想说一点，就是这个阿玛尼的睫毛膏从来都不会干。我经常阿玛尼的睫毛，因为我有很多睫毛膏，所以我都是换着用。但是阿玛尼的睫毛膏，我不用担心它，我可以放在那儿一年，它都不会干，它都还是湿湿的。它的刷头特别的普通，不是一个很 fancy 的一个刷头，但是我很喜欢它，原因是因为我刷上去以后，我的睫毛会非常的浓密，因为我睫毛很稀的。再者呢，我很喜欢它，就是它一天都不会脱妆，但是它并不是防水的，所以说我晚上回来卸的时候还是非常的方便。其实我不太喜欢用防水的睫毛膏，因为我晚上卸的时候真的太困难了，卸不掉。如果我不是去游泳，或者是不是去一些什么场合，我觉得我用这个就妥妥的够了，所以我日常都是用这个睫毛膏，这算一个比较贵的睫毛膏吧，但是我觉得很好用。接下来我想说一个头发的产品，这个是 Lush 的那个护发素，之前空瓶记也讲过这个护发素，提了一下，因为当时我是250克的我已经用完了，所以说我当时就说我非常喜欢这个护发素，然后之后我也许会回购。然后你看我现在就回购了一个500克的这么大的，而且我已经用完了差不多一半了，非常喜欢这个护发素。如果你的头发没有什么问题，因为我的头发不是那种很干枯的那种发质，差不多挤，他说是挤一个硬币大小，反正我都比较慷慨，我都挤蛮多的。洗完以后真的会像拍洗发精广告一样，头发非常之柔顺。这面膜我也是在空瓶记里讲过的，超级超级超级喜欢这个面膜，这就是一个保湿的面膜。上个月出门以后，我每天回来我都觉得说，哇塞，我的皮肤好渴好渴，因为他说是一周用2到3次，但我喜欢连敷，因为我觉得效果非常好。连敷的话，我好像连敷了5天还是7天吧，皮肤就会回到一个就是我想要的一个状态，特别特别保湿。这是我用过最好的保湿面膜，而且它的面膜纸也非常的轻薄，我都已经又囤了3盒了。这是我的，也不是说六月爱用品了，
就是是我一年都很爱很爱的一个产品。然后这也是台湾的 Dr. Wu 这个品牌，台湾的牌子真的还蛮好的护肤做的。 OK， 然后我还想讲两个茶，先讲那个茶，这个茶是一个菊花茶嘛，我妈买给我的，叫康美现代中药，我不知道她在哪买的，反正就是康美药品股份有限公司。它的菊花是那种非常非常小，超小的菊花，就不是那种，你们懂我意思吗？就是外面卖的大颗的菊花，它是那种野菊花，那种小粒小粒小粒的，看着就感觉好健康好健康的感觉。然后我觉得夏天喝菊花茶特别好，而且我也会给我儿子喝一点。我还想讲一个茶，是我一直以来都特别喜欢喝的一个茶，就是逸夫食堂的这个玫瑰茶。我喝过很多玫瑰，包括别人推荐的什么淘宝店的什么玫瑰茶，我都不喜欢。哎，我觉得味道都没有这个正。这个逸夫食堂，如果你们不知道的话，反正就是一个，他的微博就叫逸夫食堂，然后他有特别特别可爱的女儿，每天都在发吃的。然后他们这个玫瑰茶并不是一年四季都可以买得到，反正还得看季节。我每次叫别人帮我带来的时候，有时候还没货，还蛮纠结的，但是我这次都又囤了。我特别喜欢喝这个玫瑰茶，它的味道真的非常的香，非常清新自然，玫瑰自然的香味。它的里面就是一个这样的纸盒子，长这样，逸夫食堂。然后它还有一个密封棒，然后我没有用这个密封棒，反正还蛮方便的，就插上它就密封了。然后里面的玫瑰我倒出来给你们看，很就是也不叫巨大啊，但是比起一般的玫瑰茶还是蛮大的，这是我唯一的半袋了，喝完就没有了。泡在水里以后那个花瓣就散开，哎呀好美哦。我一般都是一杯然后泡个两颗这样就够了。哎，你们去搜那个微博或者直接搜那个淘宝叫逸夫食堂就可以搜得到，特别推荐这个玫瑰茶。好啦，我的六月爱用品就讲完了。今天的妆比较简陋，不好意思，因为我陪我儿子去学完游泳以后回来重新再画了一个。我想这几天把七月的视频都提前拍好，免得七月份没有视频可以上传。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拜拜。我儿子才睡醒，你是不是满头大汗呀？大。